哎，大家好，我是迷之声，今天为大家带来一款用 RPG Maker 制作的小游戏啊，名字叫《Very Pink Game》，十分粉红色的一个游戏啊，好像是这个作者的处女作。那么我们来进行游戏，好，这就是我们的主角了。然后呢，我们现在只能走来走去，而且一上来呢也没有什么提示啊。我们看主角的名字呢，叫 Ivy，常春藤，这样一个名字，还是非常常见的一个女生的名字啊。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明显啊，HP 呢是11，啊，很明显就是一个没有战斗的这样一种游戏啊，所有属性都是一。我们的属性呢，啊，姑且先不管。那么我们先存一下盘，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游戏到底怎么回事啊。墙上的哎，有趣的海报贴纸，这个是床。哎，大家看这个人物虽然非常小，但是像素图看上去很萌的样子。好，这个是台灯，什么都没有。桌子吗？也没有。书柜。啊，废物才看书啊，也不是废物。书呆子才看书，类似的，就是一点都不酷嘛！啊，更多好玩的海报，这个是有一个酸甜酱和那个洋葱圈啊，不，洋葱条在这里面是空的，空的盒子，空的包。哎，这是我们的爸爸妈妈。你好啊，Ivy 啊，桌上有一封你的信。这个角色的动画略快啊，觉得这个爹妈略抽啊，而且很同步。好，妈妈不说话。一封信，亲爱的艾比，我知道我们上一次谈话是很久以前了，我很抱歉。搬家之后呢，要保持联络就越来越难了。我们过去啊，经常在电话上面聊天的，但是最终呢。我们都不再打电话给对方了，而且呢，最近啊，我听说有一个地方，啊，把附近的三个城市全都相连在一起的，我听说啊，就是附近三个城市都可以到的地方，听说那里啊十分美丽。离我的镇子呢并不太远，离你的也并不太远，或许我们可以偶尔去那边见见对方，希望呢。你不会因为我如此突然的离开而恨我，啊，我也觉得很内疚。如果你真的恨我的话，那你就不用来了。那么，我想真正的问题就是，你会来看我吗？爱你的老朋友。你得到了信，哎，那我们游戏的目的就是要去了。啊，旅行愉快，亲爱的。看来很快就已经决定了，妈妈怎么还是不说话呢？冰箱里面没有什么东西可以拿，啊，水斗里面也没有东西。我们的家啊，艾比的家，明明有爸爸妈妈，为什么上面写的是艾比的家呢？好，我们出发了啊！这个游戏没有这个加速跑功能，很不爽。我们来看一下，是不是只有有路的地方才可以走呢？好像是这样子的，啊，好像没什么背景音乐。哎，刚刚说呢。就出现了背景音乐。欢迎来到粉红。哎，难道我们要见的就是这个叫粉红的地方吗？那也太近了吧。还是我们活在一个名叫粉红的小镇上？看见那边那人了吗？他的名字叫 Nako Milano。我听说呢，他是一个鬼魂猎手啊，但是啊，总是在。进到下人森林之前呢，就睡着了。是个怪人呢，因为呢，这个 Nako 啊，有那个嗜睡剂之类的意思啊，所以呢，他的名字呢是 Milano 还是 Milano 啊？不管了，果然在睡觉。这个是下人森林啊，当心被吓到。但是以这么萌的一个游戏来看的话，我觉得不会被吓到。
钥匙有鬼也是非常萌的那种鬼。啊，桃子的房间。哎，啊，亲爱的，不是亲爱的，欧爹是天哪啊！你好啊，艾比，见到你真高兴，你可以帮我吗？啊，我把我的珍珠这个首饰啊、项链、护身符啊之类的东西吧，挂坠掉到水斗里了，但是呢，我的手太大了，拿不出来，你可以帮忙拿吗？拿。好，里面有个闪闪发光的东西，得到了。嗯，你帮我拿出来了吗？你把这个珍珠首饰啊给了他，真是太谢谢你了，艾比。啊，作为回礼呢，作为感谢呢，我给你自己亲手做的一个桃子派哦。好，获得了桃子派，有一种似乎不会是哎，有介绍，一个老朋友给你的一封信啊，一个十分美味的，而且啊还有这个啊十分温馨的芳香的这样一个美味啊，好像不能做开人家家里的冰箱和垃圾桶的这种事情啊。我们居住的这个名叫粉红的小镇呢，连草都是粉红的啊。佩子和 Laura 的屋子，好 ，Sup 还好吗？好吗？这是两撇小胡子吗？啊，我们看一下，哎，是他们的结婚照。这个是男是女啊？啊，这边没有路走。我觉得嘛，我们还是应该先在小镇里面把可以进的地方全都进完了，然后再去吓人森林吧。某个人的房间啊，好像是个吃货的样子。哎呀，我喝了这么多这个姜茶，姜汁，好像是不是酒，姜汁就是啊，肚子疼得好厉害啊，史上最疼的肚子疼啊。啊，里面全都是这个姜汁的瓶子，而且这人家里全是姜汁，好吧。查德的房子，屋子。啊，吉米弗莱斯好酷啊！真希望有一天我能和他一样酷。哎，等一下，忘了翻冰箱之类的。不过，好像是个男的，我们就不去看床了。好，这个。米拉诺嗜睡，米拉诺的房间门上有一块标语写着出去猎鬼了啊，他是个鬼猎手嘛。旺，哎，竟然还有括号，好吗？还打了个招呼，是我们的主角，听得懂吗？露拉的房间，露埃拉之类的。嗯，遥控器上面猫咪最喜欢的按钮是哪一个呢？Pause 啊，谐音啊，猫爪和这个暂停键的谐音。好像什么都不能看啊，就是为了说一个冷笑话嘛。哎，下面有一个人，这个是什么样子呢？啊，佩子啊，他的这个便利店，原来家里面的是他的太太。哎呀呀，艾比，我。掉了进我便利店的钥匙了，我该怎么办呢？还有一个小时就要开门了，艾比可以帮我找钥匙吗？啊，我啊，今天本来在公园里面要吃早饭的，那么呢，啊，我今天早上呢在公园吃早饭呢，你可以在那边找找看，啊，我在这里找找看，请帮帮我吧。这是海边，哎，那么公园是在哪里呢？上面这是花园，不是公园啊。吉米弗莱斯啊，真是一个恶棍坏蛋，他总是在扯我的花，摘你的花。哎，采花大盗吗？哈，看这些花啊，这边这些花，永远的巴士站，什么意思？哎，上面呢，公园。好，我们先去公园，有任务吗？好，有一位大叔的样子。哦，自从吉米弗莱斯把这个公园啊
说成是他的了。从此呢，就几乎很少有人来公园里了。啊，占山为王嘛。嗯，真是足以让我这个老人流泪落泪啊。寂寞了，大叔。那你自己不要去公园不就行了吗？你去其他……哎，这个闪闪发光的，嗯，获得了电钥匙。好，这个就是吉米·弗莱斯了。我是吉米·弗莱斯，我是这里最最坏的家伙啊，最屌的家伙。嗯，怎么样啊？你想过去吗？休想，小家伙，这是我的地盘儿啊！一边去，滚！好了，那我们……哎，我们这个走路啊，一条腿短的感觉。好的，我们先去把钥匙还给那个啊佩子，急得直跺脚啊！你把钥匙找到了，真是太谢谢你了 ，IV。现在我可以开店了啊！欢迎随时来。海报没有东西，我们进去看一下啊。谢谢你之前帮了我啊，让我给你这个吧，获得了这个科学小工具套装啊，这是最后一个最后一件了，希望你喜欢。好，我们看一下。好，这边是小吃。这个收银台里面有钱吗？不能拿。好，这边呢啊，这个是冰淇淋披萨，还有冻披萨啊，叠在一起。这边呢也是速冻食品啊，速冻晚餐和这个冰棍啊。哎，全都是吃的嘛，全都是吃的嘛啊，一定要再来哦啊。这个我们要不要去海边？我们先去夏仁森林吧啊。有一条狗狗，不知道狗狗的名字叫什么。那个嗜睡君，你还在？哎，他闻到了啊，桃子的桃子派，醒了，他直接从你手里抢过去啊，狂暴的、狂野的开始吃了起来，嗷呜嗷呜，喵喵，嗯啊啊，真是太爽了，正中爽处啊！谢谢你分给我，那个我叫嗜睡米拉诺，啊，职业猎鬼者，鬼魂猎手、鬼怪猎手，啊，也不是真的啦。毕竟啊，我都没有见过一个的鬼呢。因为呢，每次我想进这个夏仁森林呢，我就睡着了。啊，什么？你要进夏仁森林吗？啊，好，有错别字啊。这个守卫的鬼魂啊，鬼怪在那里啊，绝不会啊，绝不会让路的。你一定要有这个驱鬼计才行啊。啊，我的呢，我睡觉的时候砸在上面就坏了。哎，是你头上那个东西吗？啊，不过不用担心，他们做起来超简单的，只要一个瓶子、一条线和海水就可以了。啊，统统带给我，我就帮你做。啊，那么哪里可以有瓶子呢？瓶子，嗯，这边没有新对话了。我们要不要先去看一下这个便利店里面呢？还是直接去海边呢？但是总要先有瓶子才能拿海水吧，不然我们怎么拿呢？哎，这个上面有个广口瓶啊，不能拿，好吧，我们姑且先去海边看一看。哦，下面有一个看上去很酷的大姐头啊，我整个夏天啊都浪费在躺在家里面啊，躺在电脑上。然后当我终于决定来海滩的时候呢，外面已经太冷了。哎呀，真是闻者伤心啊。哎，有一艘船。这个海边小屋是什么呢？哦，是个海员老伯伯。哎，他这个是眉毛吗？还是这个皱着眉啊？还是那上面两个是小眼睛啊？那样就略萌了。在这个世界上我唯一剩下的就是这片咸咸的海海边小屋和这条线了。嗯，
要把线拿走嘛，夺走它。不，我们还要把你这个瓶子，哎，瓶子不是，哭了，你为什么要这么做？瓶子呢？我们看一下海水，果然是不行啊。啊，那么，这个瓶子在哪儿呢？总不至于还要回家吧？应该不会。姑且啊，先在这边的房间找找看。啊，这个是，对啊，我们帮了你丈夫了。啊，什么都没有。哪里会有水瓶呢？嗯，比较和平的一个游戏啊，但是就是节奏略慢了一点，感觉走路快上几倍呢。啊，你已经给了我们这个派了，应该不是你了。我们先去看其他的。对啊，我们能不能进你家啊，米拉诺先生？还是不行。嗯，那么我们要不要去找这个公园大王呢？哦，对了，你这边有很多空瓶子吗？哎，不能直接捡。啊，你要个瓶子？啊，没事啦，我这边啊，这个自己一个人啊，僵尸 party 啊，你简直有10亿个呢！啊，获得了一个瓶子。好，我们去海边。来吧，海水，到我的瓶子里来。啊，哎呀，本来想说，海水，我叫你名字，你答不答应？然后海水在那边说，怎么了？啪，就进瓶子了。好吧，好的，我们道具统统获得了。哎，鬼怪猎手，快点！做好一个驱鬼机给我们。嗯，要拿的都拿到了，那就好，开始吧。啊，沙克拉卡嘿，沙克拉卡吼，我们做一点这个鬼驱鬼机啊。哦，恰金，获得了驱鬼机，哈，成了。啊，崭新的闪闪，哎，崭他妈新的驱鬼机啊！现在你可以进吓人森林了。你不去吗？你要是见到鬼的话，拍几张照片给我。真是胆小鬼。嗯，好像现在还无法使用呢。好，存个盘。毕竟我们要去吓人森林呢，里面有妖魔鬼怪的。就在那，给我站住！我是看不见隐形的吓人鬼，这里是吓人森林。啊。我还以为是左边这个抖来抖去的东西在隔空传音呢，原来是我们面前站了一个隐形的鬼。啊，只有鬼和女巫啊可以在这里来。你呢？虽然看上去啊又黑暗又阴郁，但是呢，既不是鬼，既不是吓人的东西呢，也不是女巫。走吧。你还在这里？等一下，我还得做什么呢？这边漏了个字啊，不知道怎，哎，我们直接就走过去了。啊，他忘了自己还要怎么办？呜不，吓人的声音啊！我是吓人的雨鞋，啊，我呢是，哎，好像不是拼错了，而是这个游戏里面的这个守卫者啊，全都是这么拼的。啊，好吧，吓人森林的三个守卫之一啊，要从我这边过去的话，你必须回答我十分困难的问题呀。下面哪一个是个篮球运动员呢？一个甜甜的很好吃的起司蛋糕。二，查尔斯巴克利。三，各种各样的狗狗。好想回答狗狗啊。不对，你现在必须回去了。耶，yeah, 就只有这么点吗？好吧，我们再回答错一次。嗯，我要起司蛋糕。哎，又回去了。好吧，查尔斯巴克利吗？不就是。来吧，巴克利。不，正确，你可以过去了。
好的，我们战胜第一个。哎，这货是什么？不，我是鬼狗狗，狗狗鬼。非常困难的问题，下面哪一种是狗的种类呢？啊，德国牧羊犬。虾 ，scampi 是什么？好像没有这个词吧？虾边呢？哎，有，虾挪威海蜇虾，虾。下面呢？这个是蔬菜天妇罗，这根本已经不是动物了吧？喂，好吧，德牧了。不，对了，你可以过去。怎么没有旺旺呢？真是，哎，下面有个甜甜圈一样的东西啊。哎，这货是谁？不，我是比尔。我是三个守卫之一。非常困难的问题。下面哪一个吃起来很不爽啊？不是吃起来很爽的呢？一，啊，草莓卷蛋糕。二，瑞士牛排夹。啊，番茄。三，门把手。为什么会是门把手？好，哎，为什么我们要来这个地方呢？哎，有一个一张囧脸的女巫嘛，然后有一张包租婆脸的这个啊，嘿，我是 Pretzel Nut 啊 ，Pretzel 是一种面包了，然后 Nut 是个结啊。只有这个名字吗？你好，我是甜甜圈女巫啊，甜甜圈女巫医生，名字叫还是博士呢？啊，我呢，在我父母的甜甜圈和巫术店工作啊，来赚我的这个学生贷款。十分抱歉，但要是你不需要什么东西的话，可不可以请你走呢？我是很忙的啊，你把科学工具套装给了他，难道这是超级限量版？流行明星？科学套装（括号）少儿及更年长的人适用（括号结束）。嗯，啊，我要找这个都好长时间了。啊，你给我这个真是太谢谢你了。作为回报呢，我会给你几个新鲜做好的甜甜圈。他们世界闻名的哦。你获得了很棒的甜甜圈。好一口大锅，好像其他东西没什么能看的了。啊，谢谢科学套装啊。最近呢，我工作真是太忙了啊，所以呢，一开始才会这么没有礼貌的啊。真是想要回绝你，真是抱歉。一张囧脸看上去还挺可爱的嘛。好啊，这些甜甜圈是给吉米弗莱斯的吗？啊，老实说啊，我一点都不相信那个家伙。这个啊，是说他这种打扮的风格啊，这50多年前就过时了。但是呢，他真的很喜欢这个甜甜圈呢，所以呢，他或许也不是坏人吧。啊，哎，你不知道他们在约会吗？他们在谈朋友吗？啊，早知道就不说了。好吧，原来甜甜圈女巫你和狂霸酷拽屌的这个公园一霸吉米弗莱斯在谈朋友啊。好，我们去找吉米弗莱斯。把甜甜圈给他，让他吃着甜甜圈就想到了甜甜圈女巫，想到了他的女朋友。这游戏里面的人名字啊，吉米弗莱斯，弗莱斯是薯条的意思吗？好，走喽。这边有一条很酷的狗，汪，也不知道是狼还是狗。但是我们为什么要难道是为了这个永恒巴士站吗？或者呢，我们只是让公园一霸允许其他人进来，
然后呢，这个老爷爷就会很开心了。哦，不对，或者我们只是要过去而已。哦，又是你啊。上一次我不是已经把你吓跑了吗？怎么现在你还……难道是……啊，超棒的甜甜圈。你把超棒的甜甜圈给了他。难道你说是我的妹子甜甜圈做了这些为我做的吗？她一直都这么照顾我。她可比这些好吃的甜甜圈更甜呢。好吧，孩子啊，我让你过去了。我现在呢就不再这么坏了，我要把这个公园还给镇子上的人们。拜拜喽。大家都进来了。我们先去。连幽灵鬼怪都过来了。有一种我们已经大结局团圆的感觉。啊，我有好久都没有来过公园里面了。啊，谢谢你吉米弗莱斯离开了，不再威胁任何人了。啊，我真是太高兴了，我都要哭了。啊，真是的。伤心也是哭，开心也是哭。哇，好棒哎。比尔你好。不，今天天真不错哦。不，这家伙是谁？啊，又睡着了。哎，有三个鬼绕着你呢。啊，没人看见没关系吗？啊，你做到了，艾薇。耶，对哦。至少呢，现在我可以在公园里面待着了。没错，我呢，再也不会花更多这么多时间在网上了。我要来看风景啊，耶！哦，开心起来了。啊，你把吉米弗莱斯赶跑了，真是完美的结局哦。啊 ，perfect， 这个 per 呢是猫咪打呼噜的声音啊。这个爱猫的阿姨啊。好的，啊，不一定是阿姨，可能只是个姐姐而已。嘿嘿。啊，吉米弗莱斯，你明明这么酷。哦，不是，这是个妹子，她心仪吉米弗莱斯。好，这就是我们要和我们的老朋友见面的地方吗？这个是什么呢？是小印吗？还是花朵之类的？看来是花朵之类的吧。啊，我们的老朋友是谁呢？背景音乐变得很舒缓了吗？哎，是往上吗？是往上。哎，怎么是个蛋壳？啊 ，Ivy， 你真的来了 ，Ivy， 我好想你哦。离开你真是抱歉。我们永远都做好朋友吧。哎，大家看，这个不是脸像个蛋啊。啊，是以为是他微笑着的嘴的这个呢，是他的脸庞的轮廓啊，和我们主角一样，旁边那个啊，是头发而已啊。我们永远都做好朋友吧。原来是个百合小故事啊。啊，好，天空呢也一片粉红。说到底啊，重要的并不是。对我们主角来说，重要的是呢，和我们的朋友见面了。而对于小镇来说呢，艾比解决了这个公园一霸，啊，让整个小镇呢重新恢复了活力。那么这款似乎挺萌、挺可爱的小游戏，就为您实况到这里。